小易，小易在，我要晾衣服。晾杆正在下降。开灯，照明已打开，2个小时后自动关闭。打开消毒，消毒已打开，30分钟后自动关闭。衣架停止，晾杆已阻止。衣服晾好了。晾杆正在上升。铁子们，今天晚上8点给大家秒杀智能晾衣架。今天晚上8点，市面上2000多的晾衣架，今天晚上给大家半价秒杀，不见不散。